我7早8早7点8点就早上起来去 supermarket 买了。然后还记得那时我们的大老板还问我的老板说：“诶，这实习生是谁来的？”差不多有30个实习生，只有我。他们应该很讨厌你吧？ Hello， 大家好，我是杰慈，欢迎回到我们黑卡 Key 的 Game Show 挑战。这一集呢，我们要聊的是关于实习的内容，就包括你们的面试的技巧啊，还有实习的时候应该要避免犯的一些错误。那今天呢，我们也特别邀请到了哇 banana 的老板令怡。Hello， 大家好，我是令怡，我来自哇 banana， 我有 hire 过很多实习生，所以我在这方面有那么一点点经验。那我们马上就欢迎我们今天的嘉宾。Hello， 我是 Nicholas， 我是一个有野心的实习生。Hello， 大家好，我是 Royal Pay， 我是模范的实习生。我是 Eastbake 嘉威，那我是一个加苏怕输的实习生。我是 Nicolette Kaylee， 我是一个开朗的实习生。好，那我们就开始今天的第一项挑战 ，Let's go！ 第一项挑战呢，就是 Guess the Price。每一个嘉宾呢会准备一道关于实习的问题，然后其他嘉宾呢有30秒可以提问，之后你们就会在白板上写下你们的答案，然后最接近的人呢就可以获得1分，累积最多分数的组别呢就可以获胜。所以今天看我们这个座位就知道我们是男生 versus 女生哦，女生一这样子的分就数。是帅的哥 versus 美女。OK， 那就请尼克先来 share 一下你的问题是什么 OK， 很好。总共拿过的多少个 internship offer across 4年？哦，4年公司啊。大学的 OK，OK 4年实习的 offer 有多少？ Usually 1年是会 apply 2次 internship， 所以4年 at least 可是他8次可能也是做 part time。啊，所以一定 more than 8次。可是我看他脸哦，感觉也不会太多了。，对，不是很是多什么意思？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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他比较特别一点，不是那种很 serious 的人会要请的。我先跟你讲，至少是有一个的哈，因为他的 internship 是有在我公司做过的。 OK，老板在这里所以已经有一个 offer 了。对，还不快点叫老板老板，哎， 3、2、1， 20个。 9个、12、20个，解释这个。解释一下你为什么是 OK 哇，1年有2个 internship，right， summer 跟 winter 的，然后4年就有8个嘛。所以如果他没有拿到很多，他不会来问这一题。所以我觉得至少每一个 period 应该会有至少3个，that's why 3。对你 for then 我再 apply 一个很好的 normal discount rate of 80%，so 20咯。那最接近的人是谁？最接近的就是嘉伟，因为我有15个 offer。如果他们 interview 我，他们会 offer 我。哇就是你的 interview 完全没有 fail 过。没有老板我的 role 没有 fail 过，没有 fail 过，他也是没有 fail 我吗 Your success is 100%。 ？100%。哇，那个是我的 biggest flex，我生活的 biggest flex。那你觉得你的面试的 tip 是什么？为什么可以都成功？那个 interviewee 要喜欢你。哎，怎样让他 Yeah，like you 让他 must be a bit charismatic 啊。头发不可以这样啊，头发不可以这样。啊。OK， 明白。你们的 resume 应该是差不多是一样的。对 OK。 But so the next step 是 personality，因为他们要喜欢跟你做工嘛 ，right？Then after that，如果你们是一样的 skill，then 你加一个 personality 就会赢拿到那个另外一个。哦，明白。老板为什么当时候会选他吗？对对因为当初我刚刚遇见他的时候呢，他第一他很阳光，然后那个时候他就有那种 OGL 的那种感觉，所以那个 OGL 的 vibe 就是我在找的人，所以他刚好。然后那个时候长得又还不错，身材也还不错，就是比较干干净净的。为什么我来这边一直被 body shape 的？没有啊，没有。你要有那个状态来 ，it's okay to be rejected。他习惯了，他心态很好。对啊，所以如果我进去那个房间，我第一个东西我会笑，对 ，hello， 就这样。开朗一点？其实我觉得，因为雇主他们都是看纸 before 他要跟你 interview， 所以你真的要有一点比较特别的东西，要可以亮相你到底跟别人有什么不同。像我有唱歌台，我也会写我从小到大做司仪、做歌台，这些都会亮而出。可是，在 apply banking，跟他讲你会唱歌哎，台。我 apply accounting 的时可以啊候，对 accounting 的时候，我是因为我有这些才艺，我觉得他们才比较有兴趣。这样很像身为老板的话，你在面试的时候，你会最看重什么样的特质？口条清不清晰啊？因为我觉得一个人的表达能力是跟他的工作能力息息相关的一件事情。表达能力不好的话，会容易出现很多沟通上面的失误啊。第二的话，我一定会看那个爱好，对，爱好我一定会看。一个没有爱好的人呢是。很无趣的，因为有爱好的人，他在生活中就会比较开心，那他整个人的 vibe 就会比较好一点。而且尤其是喜欢运动型的会加分，喜欢运动的人身体好就不会生病。你笑什么？等下你在惭愧什么东西？因为我太喜欢运
通，那是我手断，手断2次，总共 MC 120天。我跟你讲，这个真的是物极必反，很喜欢做 extreme sports 的人，极限运动的不要考虑，各位。某些人去滑雪，某些人把手摔断了，然后60天的 hospitalization leave 都拿到完，这个是我们要付钱的1年内吗？然后拿完之后休息1个月，长好了，对不对？下个月再去一次同样的事情，再来拿60天的 hospitalization leave。好，那我们接下来呢，来听一下嘉威的问题。到我了。我的问题是，以前我实习的时候，我为了要表现自己，就是show off，然后 stand out，right？ 我做过最夸张的事情是什么？这个 industry 是在食物方面的。3、2、1，哇，是什么？你们自己讲一下。吃 Maggie 喝 Maggie，因为我知道他在 Nestle 做工。哎，你很聪明所以耶！Royal 的是一定错了，因为那时我是实习生，我都没有钱，你还要所以自己花钱。是最夸张的吗？就是自己花钱去。薪水都不够自己买菜饭，还要我花钱，no wrong。哦，没有想到他是这么所以喵的人。答案是 Cook for the whole company。 Oh my god！ 他竟然猜对了。你知道为什么吗？因为我也是会这样做。如果我也是要 stand out and 你 impress，煮什么？ She's so smart。那时我们要发展的是那个 curry Maggie mee， 我们推出新的 recipe， 所以大家都还没有吃过，所以我7早8早7点8点就早上起来去 supermarket 买了2个 trolley 的料，煮了 hot pot party， 我整个公司，全公司有多少人？差不多40个人。 2万。吓到我！我是真的7点这边切 corn 啊，切 carrot 啊，蒸那些 corn。然后自己一个人吗？自己一个人。哇然后午餐时间，大家一走来那个 pantry， 他们全部吓到。哇！对，所以他们吃了后，大家都很惊讶，也发现到，哎 ，Maggie mee 其实也可以拿来做火锅料，哎。对。然后还记得那时我们的大老板还问我的老板说，哎，这实习生是谁来的？所以真的是有赢有赢。差不多有30个实习生，只有我。他们应该很讨厌你吧？他们其他人一定很讨厌的这种，他们超级觉得我很炫耀。9点来上班的一个 intern 在煮饭，然后什么东西？所以你当时这样做是为了要得到那个 convert 的 offer 的。对，所以我想要大家注意我，因为我们每天都在做一样的东西，都在做号码，在 laptop， 所以我就想。让我把我自己的个性带进来这份工作。我觉得实习其实有2种，就是 stand out 的 method。第一个是你在那个短短的3个月时间，你真的做出一个东西，就是有帮到公司。如果你你真的没有办法 produce good work， 你就需要 stand out using 这种东西了。其实很多就是我做的一个 job， 就是如果你是实习生，你是买咖啡的，这个已经是 part of 你的 job scope。真的吗？对，你有做过 coffee boy？每个人都有做过 coffee boy， 真的没有？呀，我做过 coffee boy。所以每天早上你会 ，Hey guys， what coffee 吗？你应该知道他们喜欢什么。天哪，也太夸张了，对太夸张了吧？如果买咖啡就是你的 job scope 的话，你已经不可以 stand out 了。所以你要怎样 stand out， 就是你要知道那个 order 咯。你有没有 clean bag？没有，没有 clean bag， 你自己买，啊，没有 clean bag， 自己花钱，因为咖啡 OK， 因为每天10块很多钱呢。对，把那个时候我是觉得很划算。没有，他有算那个 ROI 的，啊，是很 worth 的 ，many times over。其实你也不要听说买咖啡那么简单一个东西，很像没有用，可是觉得能显得你很细心。实习生真的是一个战场，对啊，大家都要竞争。如果你不竞争的话，那你就输掉了咯。这样比如还有 Nick 的话，你会有什么？哦，我就是做完工，然后还有时间，我就会问我的 manager，你需要我什么帮忙吗？然后有一次他就说，yes， 我们有一个 special project， 就需要 coding，但是我是没有 coding knowledge， 因为我是做媒体的，所以他们的 coding 那个人就在美国。然后我就是要跟那个美国人 liaise， 所以我就在2点3点 at night， 跟那个美国人开会，然后就问他怎么样做这个超加分的。对，然后就1个星期过后，我就做那个 coding， 那个 website 过后，我就告诉我自己做出来了。对，然后我就跟那个老板讲，然后他就 Do you want a full time？ 当然啦，这个很 impressive 了。你觉得那个实习生要做到什么程度，你才会觉得他算表现好？哇，我可能他是本职工作做好就好了吧。你 internship 结束快要结束的时候，我跟你聊，我会问你想要什么。很多人是不知道他们要具体做什么的。你如果可以讲得出来，我基本上觉得起码你有追求吧。而且起码你在过去的3到6个月里，你有了解公司的运营的情况，公司到底是做什么的。那下一个我们是听 Royal 的问题。好，到我了吗 ？OK， 我的 question 是 internship 拿过最高的薪水。你可以给一下年份吗？哇，2010，来 period 也可以。2015到2018。 3、2、1。
5750， 8750哇， 8750朋友们，你们是什么意思？ OK 吗？这个是人家的 full time 这个的 pay internship 对，了这个是是怎样 internship 哎。那最靠近的是谁呢？OK，答案答案是是多少6000。哇，那是好高而且那个哦。算比较低的，因为我的哦，那可以买咖啡啦！哇，我6000我就在想，你可以买1000的薪水，你买几杯咖啡噻？对，所以其实很划算的。因为啊 OK，所以那个时候我们的 industry 是 internship pay 跟 full time pay 是一样的，在finance 上也是有5位数的实习的一个 job，就是 10K 吗？因为是那个 full time pay。哦，原来是这样子。对，所以在现在的 finance，I think 现在已经上到11了。When they hire you for intern，他们是真的要把你变 full time 的，不是叫你真的要进来。栽培你的对，所以他们才愿意给你 internship，也是6000块的这个薪水。其实我那时候 apply 了72个 job，72个哇，好 application，准的一个数字。因为我永远记得，得，因为每一个 cover letter 都不一样。对对对。好用心的每一个分 cover 工 letter 都哦。不一样，每一个的 resume 也会挑一点。通常那个 interview process 也是非常非常长，我可以跟大家分享一下。我的是有6个 round，所以第一个跟第2个 round right 是一个测试啊，所以这3圈过了之后，你才会被 invite 到那个公司。然后我的是有一个 solo case study， 一个 group case study。然后很好笑的是，全部要请的那个 team leader 都会坐在那边，所以你是走进这个 room solo 的话，你是看到13个人坐在前面。好可对怕。对，所以对你有兴趣的就会问你问题。如果没有人要你，HR 会把你带去，你搭电梯的时候会是去1楼。哇，好像中国好声音这样嘞。对对对对对。就没有人转身的。啊对没有人你的最好的 resume tip 是什么？我觉得最好的 resume tip 是你要 show 到你就是你有去照顾到雇主在看什么东西，不相关的东西其实真的不用放，比如说你在 banking 放歌台这种不用放。 Hello，没有，开玩笑，开玩笑。就比如说，很像你语言能力很强的话，你可以放。对对对对那你会说韩国话啊、西班牙语，说 just 放 Oh 没 my god, language is one of the most powerful thing. 还有比如说大学生的话，很多这个 case competition，哦就是很像你在对大学可以参加的比赛啊，像演讲比赛什么，我什么都参加的。你在筛选 resume 的时候，你会觉得有什么是你会看中的吗？会就像刚刚哈哥讲，我们 media industry 嘛，所以排版排得好的一定加分。然后 cover letter 很重要，因为很多 resume 我是不会念的。如果你没有 cover letter，或者你 cover letter 我看一眼就觉得 ChatGPT 我就不看。你看得出 ChatGPT？哦，有些人真的是 copy paste 那个 font 都没有 change 哦。最后我们来听一下尼可的问题是什么？一共做过了几个 internship？啊， 3、2、1， 5个你。们不一6个，我3个。们不一样。他答了。最靠近，我就是做过8个。你也太夸张了啦4年有8个，哎，你太夸张了。大学的时候，我就是会2天上学，so all my classes 就会是在那2天，然后有星期1、星期3、星期5，就是去做 internship。所以你当时候为什么会想要做那么多 internship？因为就是不知道毕业过后想做什么，所以就是想试试看，好像 advertising， 然后就是做 marketing、PR， 全部都有试过。现在你 look back， 你会觉得很有需要吗？还是其实8个是我没有必要觉得很有需要。我自己本身啦，因为我是喜欢 try everything 的一种人。对，谈恋爱也是一样。哎，wrong episode。我觉得很多人会很急，就是我的朋友都找到工作了，然后我没有，然后我就会急，就什么都 apply 这样。如果你已经知道大概的方向，你就可以去，从这边去 apply， 别的真的是在浪费你的时间的。像我那时候以前这样，我真的什么都做过，到现在时候有点后悔。如果没有 internship experience 的话，会不会就是很难？你在筛选的时候，你就会筛选掉。有 internship 会比较好。第一，你有 internship， 你在面试的时候你会有多一点东西可以聊，但是不需要做很多个，一般1、2个就好了。但是有一些工作的，就比如说你去 cafe 当 barista 这种，不用，就可以不用。你可能要讲得清楚，你为什么同样一个行业你要去做2份 internship， 不做东西都是一样呗？For what？对吧？你讲得清楚的话，那就 OK； 讲不清楚，那做什么都是白的。这还是看你的沟通。还是看沟通能力。好，那我们这一轮的话呢，就是女生组赢了。好，那我们马上进入下一个挑战。Yeah。好，现在呢，我们来到了第2项挑战。每位嘉宾呢会根据不同的问题来选择自己的立场，并且进行辩论。然后令仪呢会选出一个最有说服力的人，获得1分。然后最后累积分数最多的组别就会获胜。来，现在我们来到了第1题，在大公司实习比在小公司实习还要好。来，3、2、1，可以了。
OK，所以我已经知道他们要说什么。反方向，他们一定说小公司你可以做的东西更多，你可以体验到可以做就没有那么多人嘛，没有那么竞争。然后有一个很著名的说辞，你要做一个小鱼在大鱼缸，还是你要在大海做小鱼？你们懂我在说什么吗？懂了。有一个大公司在你的 resume， 我觉得比较好看的，对我而言那个比较重要。还有对，在大公司的时候，他们有很多 networking events 来认识不同的人。然后在大公司，你也是可以，我其实要在另外一个 department 学到东西，你也是可以去，好像跟他们说，然后就跳过去。我觉得我们去小公司还是大公司是 based on 我们的性格。所以我本身 right 是不喜欢在大公司做，因为 I have to answer to a lot of people. Then 我不能做 like decision maker. You know, very hard for me to go up so many level to make a big decision. 我不要做小鱼，你要做大的。我要做大鱼。If you're a big fish, right， 你可以跳那个大海比较容易。But 我觉得我们来做 internship 是要学习的 ，right？ And then if 我在一个大公司呢，我可以 hide behind other people. You are not gonna stand out also. 所以我们先define小公司、大公司。小公司 maybe 10到50个员工以下还算是小公司。50个人认识的人 ，they introduce you on a personal level that is stronger than any networking. 等你去也是个实习生，你根本是不会有那个机会 to shine 的。也就是很多人去大公司做，其实你不会有机会跟老板做工，不可能。公司大过50个人，你们不可能跟老板有接触的。小公司你有机会跟老板，就是创业的那个人可以工作的那个经验是无法取代的。所以最后我跳来小公司。令仪，你觉得谁讲的最好 ？Royal 这边晓之以理，Nick 那边动之以情。因为所以是谁？他的梦想，他听不懂。在 debate 来讲最有条理的是 Royal。Thank you。Yes, 好吧，一样的，一样的定，男的就是赢。那你本人的看法的话呢？大公司还有一个好处是，如果公司够大，一般管理和设计 internship 的这个，它是有专门的负责人和专门的 department。对，它是有专门的一个系统的，然后这个系统可能会帮助实习生们找到更好的方式，然后小公司那就比较乱一点嘛。好，下一题，实习期间我可以接受做重复性的工作。3、2、1，哇，竟然！我觉得实习的时候呢，重复做你那份工作，是因为公司已经 sort of 要你进来的时候 cover， 所以我觉得是 OK。如果你觉得实习的时候是要学更多的话呢，那你做完你这份工作就可以问他们。可不可以做更多？如果你真的觉得你做的东西很闷，可是你做的很好的话，你自己主动去问。例如说，我以前在Shopee 网站，然后那时是疫情的时候，所以我们的工作也突然间转变了很多，也变了很少东西给我们去做。那我就突然间想到说，我是做 sales 哦，我就跟他们说，其实我觉得我口才很好，你要不要我帮一下我们的那些 seller 做live stream 直播？而且当时是3年前直播还没有很火的时候，所以我就去了那些电话店，我是卖手机的，就帮那些手机的，我就去跟他们说，安哥啊，我帮你 live stream， 他们的销售都增长了，然后我也给到我的老板灵感，说这个可以 work。那全部 The beginning of Shopee Live。我是一个很 OK 牺牲小我完成大我的人。对，所以那些手机店他们要关店了，我才可以过去，所以是差不多9点、10点、11点。哦，对，我做到那么好哦，那些卖食物的、卖电脑的也要做直播，全部也来找我说，小美啊，我懂这个不是你的 job scope 哦，你可以帮我的 seller 直播吗？大多数的实习生都没有这么主动，这么有能力。所以，我们是雇主，我们在设定这种东西，我们一定会有 pre-arrange 好的一些 job scope， 你可以做的，在你这个 level 的给你。然后，我觉得实习生你自己要有那个 expectation， 你要 set 的对，因为full-time job is also like that。你不管做什么行业，都是需要你重复去做一样事情的。因为有时候雇主不知道你的能力嘛，你做不好的话，我还给你更多，你就全部一起翻车哎。我是很容易的，OK， 练习弄完美。Practice makes perfect。Internship 的都应该是新手来的。如果我做一个东西 ，right， 我做1次，我做100次，我会有一个新的 perspective。所以你做那个东西，你做 ，right，then after that 有个 inspiration， 有灵感 ，right， 那你跟你的老板讲，他们不会 reject 你的。你觉得谁讲的最好？哦，所以再讲一次。谁讲的最好啊？这一题我会给嘉伟。我也会输。这样对于老板的立场呢？哦，重复啊。你当然要接受重复的工作啊，因为
你实习生跟 full timer 肯定要有区分的吗？不然你干嘛要追求那个 full timer？你变成 full timer，你可能有更多的空间可以跟老板讨价还价。你实习的时候，你就是要做比较 boring 的东西，就是要打杂，就是要做这件事情啊。下一题，我愿意免费做实习。1、2、3。其实实习我的薪水那时是600-700块，我不是为了赚钱去那个 internship 的，我是为了我自己，我要累积经验。如果我真的为了赚钱的话，我干脆去找一份1-2千的工作，到处都有啊。所以如果那份实习对我而言是为了铺我未来的路 ，Why not? I'm not money face， 他们是见钱眼开的人，我不是，我是喜欢学习的。每个人都是有一种 value 的。如果我做 internship， 我有做工，我做工就要赚钱。It's not about how much I earn, but how much I contribute to the company. 我是公司的 employee， 为什么我没有拿钱？They need to have some skin in the game 吗？如果我们是同意 not even a token fee 的话呢，就是 encouraging industry players 全部都不给，然后这样的话呢，就是 a value issue。如果我们是不用给钱的，there's a very high chance 你就把我们丢在那边，你也不会去想我们在这个3个月要做什么事情。哎，现在有消费了，我们想一下，我们请13个人来，一个人600块，一 add up，you know， 老板会想，哦 ，let them do something，and this is what we are there for， 我们需要去那边 do something。来，我们看一下令怡觉得谁讲的最好。我可能会选择 Royal 吧，他讲的好像最有条理。Same team。对 ，OK， 那你的看法是什么嘞？我觉得应该是要给的。第一就是 internship 钱也没有很多嘛，就是如果一个公司连这个钱都要省下来，我觉得这个公司真的是很小气。那你觉得一个比较合理的那个薪水的 range 大概是？作为非资本家的我呢，就是我觉得500到1500都可以接受。好，下一题，实习的经历比大学的成绩更重要。3、2、1。又来了。如果像我身为一位雇主，你连你基本最简单的工作就是读书都念不好，我很难去找到那个理由给你一个机会。为什么我要现在叫我浪费我的队友 full timer 的宝贵的时间去 interview 你，因为你基本的书都念不好？所以我觉得你先把基本做好，然后你再去拿 internship。所以我觉得我的 point 就是 about basic。你会觉得你那时候的那个行业，大部分都要就是成绩比较好才可以有那个面试。对，你没有一定的成绩，你是根本连 apply 的资格都没有。你可以 apply， 可是根本不会过那个 automated 的 system， 因为你的 GPA 根本就不到点。我是雇主会讲，有成绩比你好的人也可以做这个。那为什么我要选你？你是没有自律的一个人呢。成绩好的人也超级多，真的，在这个现在的社会，真的你的成绩基本的好，你不能够翻车了。Of course 不是那种特别 low 的吧，你只需要 average 就可以了。因为为什么我说我自己有几个 semester 我就考得很差，因为我整天去夜店啊，那种很好玩啊，还是什么。可是我是因为有我的那些额外的经验，把我救上来，让我脱颖而出的。你有需要在你的公司里面做 algebra 给他看吗？没有啊。我的工作是需要的。你的 internship experience 其实可以就展示到你工作的本能、你的本事。Yeah, it's not everything is about the book。因为我们是做媒体的，媒体的时候呢，你在学校只是学一些 theories、communication theory 这些，做工的时候就是很不一样。做工的时候你是要带一些 real skills， 那我觉得上课上学是做不到的。哇，这个你们放 subtitle 吧。你放弃了吗？放弃了。Universities exist on a capitalist structure. They are here to earn your money. They're not here to make you a better worker. Okay? But companies exist to make money, and to make more money, they need to have a better worker. So the internship program is here to make you a possible good worker for you to advance and then possibly convert to a full timer. Yes. OK， 你要怎么翻译这个？他讲的是大学存在的那个基本理由跟公司就是不一样。一个是讲我的目的是要招越来越多学生进来，我才可以赚钱。做公司我请你是来帮我赚钱，所以你学得到就是有用的 skill。对，这个是他的 point。对，我已经有我心中获胜的人选。OK， 就这一轮啦。这一轮是 Nicolette。Nicolette 终于拿到。其实Royal讲的有让我思考啦，被我说服了。我有被他 convince 一点。你是要4年都做一个很好的学生是很难的，不简单。对你 internship， 你 CV 上多一个 internship， 只代表你过去3个月或者6个月去了一个公司工作而已，代表了什么呢？不代表什么啊，其实。所以我觉得其实有一个很好的GPA 是蛮 impressive 的，讲真啦。
那你就是在选人的时候，你会更注重哪一个？两个都有好处啊，对啊，因为他其实刚刚有一个点哦，其实很多人觉得好像这个人 book smart， 他就不可能会是 street smart， 其实不是啊，很多人是既不 book smart 也不 street smart 哦。那如果在这两个选择下，我会选择那个 at least book smart 了，对吧？所以我们这一轮的游戏呢是打平，因为男生2分，女生也2分。哎呦 You should come here, we win 再来给我多一题。哦，你没有了，可以啊没有了。所以呢，今天呢，我们这一局的游戏的赢家就是女生组。虽然赢的感觉很好，可是我也是学到很多啦。比如说那个成绩还是 internship 的，我也是蛮同意 Royal 的看法，就有新的一个概念。这是我第一次用华文来做一个 debate，所以其实也是学到蛮多的。从 Royal 那边也是听到，没有，都是从Royal，他搞了，完全没有从他。你们从苏家那边可以学到东西，也是我的荣幸哇！其实最后一个 tip 呢，就是你要带 energy， 还有要肯学。如果你肯学，你好奇的话呢，其实 internship 会做得很好。其实我在还要 intern， 如果你要搞。我觉得如果你们还是一个学生，尽快做多一点internship， 因为 even 那个坏的 internship 是一个好的经验啊，好的学习经验。因为我觉得这是比较 interesting for 我的是那个雇主的 perspective， 因为通常我们会想一些东西，就是我们学生应该怎样。可是通常只要你换一个角度去想，雇主在想什么东西，其实你找到答案的那个方式就容易很多。最后就是令仪，你有什么 advice 要给我们可能要开始 internship 的？认真写好你的 cover letter， 还有做好你的 CV， 因为这是你的拿到面试的第一步啊。然后还有就是你自己看着你的 CV 呢，好好的练习你要说什么东西，因为口条是很多业主和基本上所有人都会看的第一点。今天呢，就谢谢大家给我们分享你们的想法。然后希望大家看了之后都可以对自己的未来的职业发展有更多的了解啦。然后喜欢我们的视频的话呢，记得按赞、订阅、分享。我们下期再见，拜拜。拜。